你在我背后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你看这个，我要记住和你看的每一处风景，和你做的每一件事。画画写字，就能记住了吗？ 为了不忘记你，我什么都要去尝试。你看，你是不是记错了？我哪里有这么胖啊？嗯，是吗？嗯，哎，烦了。嗯，冯西七。 冬月，住手！你在篡改我的记忆。啊，冯熙爱冬月。哎，拿过来。冯熙才是大胖子。 吃豆元宵这么小的事情你都要记啊？对不起，你的病一定会好的。如果我的病真的好不了了，我倒希望这些字条能够填满整个房间，填满我们的未来。吃豆元宵呢，可不是一件小事。你看，一看到吃豆元宵就会想起。 和大小冬月一起放风筝，看到冬青花，就会想到你我初遇的时候，我为你起名字，还有刺青，看到刺青。 刺青是什么东西啊？冯熙为救文彦，左胸受伤。冬月为冯熙刺青，掩盖伤口。对不起啊，我不该记得这么零碎。没事的。